相传是明代画家仇英的绢本挂轴，周茂叔爱莲图完美细致地向我们表现了周敦颐夏日垂柳绿荫之下赏莲探查消暑的情景。茂叔着宽袖白色带色衣襟长袍，袒胸开怀，斜坐在小艇舟之上，夏日微风轻轻吹过，池塘荡起涟漪，他神色自若，微微笑，正望我的端详池塘内的甜甜荷叶和莲花，与独爱莲枝出淤泥而不染，濯清涟不妖，中通外直不蔓，不知香远益清，亭亭净植可远观，不可亵玩焉。自唐宋以来，莲成为文人士大夫的共爱，至周敦颐爱莲说面世，君子洁身自爱的高洁人格和洒落的胸襟，那份夏日追求达至一个新的高度。